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九哥。在2011年，有个英国著名的心灵魔术师，名叫达伦·布朗。他在英国的一个小镇上做了一个测试运气的实验。他和他的团队来到这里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散布了一个谣言，告诉这里镇上的人，他们有一个能给人带来好运的小狗雕像，只要摸到这只小狗，立马就会改运，并且很快就有好运降临。他们邀请了7个不同职业的人亲自测试，让他们抚摸这只幸运小狗，然后在这次测试后过了几个星期，再对他们进行回访时，7个人里面有5个人觉得自己运气明显变好了，剩下的另外2个人里，一个是不相信运气这回事，和另一个则是心态非常消极的肉店老板。他觉得自己运气一直都不太好，不相信摸一下就能改运。测试团队为了让这位肉店老板改变这个想法，将中奖的彩票放进肉店老板的信箱中，但是过去了1周，肉店老板都没发现这张彩票。然后测试团队又特意邀请肉店老板参加一份问卷调查，只要参与就可以获取丰厚的奖励，但是被肉店老板给果断地拒绝了，因为他不相信这是真的，所以也没兴趣去参加。最后没办法，测试团队直接把钱放在他必经之路上，以为这样就可以让肉店老板捡到钱后来改变原先的悲剧价值观。但是他们真的高估了自己的想法，就算做到了这个份上，肉店老板依然完美错过，没有看到路上放着的钱。为什么肉店老板总是会完美避开好运呢？这儿再来说一下另一个著名的心理学教授，名叫理查德·怀斯曼。他做过很多测试运气的实验，其中有2个比较经典的实验。第一个实验是他招募了一批受试者，让他们评估自己属于运气好的人还是运气差的人，随后让2组分别去咖啡馆买咖啡。具体的测试要求是这样的：受试者在街上的一个特定的咖啡馆里去买一杯咖啡来喝，而在此之前，研究人员已经放了一些钱丢在了测试者的必经之路上，并且又特意安排了一名商人坐在咖啡店里。这时候认为自己运气好的人几乎都能够捡到钱，而且还能在等待咖啡的空档间和商人愉快地闲聊几句，而另一些平时认为自己运气不太好的人都没有人看到地上的钱，更没有人和那位商人搭讪，也不会和任何人进行攀谈。第二个实验是理查德在报纸上发布广告，召集了400名来自各行各业的人前来参加他的实验。这些人一半认为自己很幸运，一半则认为自己很不走运。他设计的是一个数照片的实验，规则很简单，就是让参与者数出这堆照片共有多少张。他发现一个有趣的事实，自认为幸运的人只要短短几秒就能数完照片，而不幸的人用了2分钟左右才数完。原来这个实验有个捷径，报纸扉页用加大号字体写了一句话：不用数啦，总共有43张照片。幸运的人心态更为开放，更愿意选择容易相信这句话，选择走捷径，而不幸运的人则更为保守，因此要花费更多的时间，付出更多努力。然后接下来这个实验继续，理查德·怀斯曼向参加实验者描述了另一个场景：假设你正在银行取钱，有一个全副武装的劫匪冲进了大堂，开枪击中你的右臂。此时你觉得这是不幸中的大幸还是倒霉透顶呢？实验结果发现，不幸运的人更倾向于认为这是运气糟糕的表现，相反，幸运人更庆幸没被子弹射穿脑袋，逃过了一劫。于是怀斯曼在实验结论中写道，幸运的人往往会把坏事往好处想，这样一来，他们对自己的生活的感觉会更好，这有助于保持他们对未来生活的高期望，并增加幸运的可能性。因此，幸运还是不幸，其实并不完全是老天爷的安排，也不是完全毫无规律可循，一切皆取决于自己的想法和行动。从以上3个测试案例中就能明显看出，心态会很大程度上影响人的运气。当你改变消极的心态，提升的不仅仅是运气，更会让生活充满阳光。有一个好的心态可以让你的生活很轻松，更容易接受新的机遇和事物。运气差的人相对来说就会有点抵触新鲜事物，自然好运就算降临到他身边，也会自然而然地选择视而不见。好，
现在来说说应该如何改变自己的心态呢？首先一定要先睡好觉。据调查，睡眠充足人比睡眠不足人成功率多 70%。 第二，一定要三餐规律，三餐不规律容易造成气虚，说话也没力气，走路轻飘飘的，本身能量就弱，自然也很难吸引到好运气。第三，锻炼身体，先把自己的精气神提起来，容貌等于运气，改变自己的穿衣风格、发型，把自己收拾清爽了，精气神好了，干什么都会有劲，你自己看自己都喜欢，那你自然会发现磁场也变强了，周围人都想和你聊上几句。心情好，处处是生机；心情坏，处处是困境。境随心转，不是玄学，科学的原理就是要先解决心情之后，才具备解决问题的条件。如果解决不了心情，那我们假装先有个好心情，也会比一直沮丧着有用。4. 不要逢人就诉苦和说没用的是非，越是不好的时候，越要闭上诉苦嘴。这可不是我信口雌黄随便编的玄学论。墨菲定律中有提到，当你往不好的地方去想，或者老提到那些糟糕的事情，往往这个糟糕事情一定会降临到你的身上。所以你的福气也在自己的嘴上，一定不要经常说晦气的话。第5，留意自己的语言的力量，比如不要在别人面前说自己长得丑，最多说你长得普通。不要在别人面前说自己笨，要说自己还有地方需要提升。遇到困难，不要说自己好倒霉，而要去想这件事情要教会了我们什么，要锻炼我的什么品质。就是说，在任何一个第一眼看起来都有点负面的事情当中，你要学会去发现正面的点，因为语言的本质就是思维，而思维的本质就是你的脑部的神经元回路。换句话说，语言可以改变大脑，自然而然运气就会提升。6. 一个人的磁场和大运是划等号挂钩的。我不知道你们感觉没感觉到，就是根本就没有什么情场失意、职场得意这种事情发生。你的运气不是在各个不同板块之间此消彼长的，你人要是走大运的时候，身体、感情、财运、家庭什么的，统统全都特别顺。但如果你倒霉的时候呢，真的就是你整个人喝口凉水都塞牙缝，你方方面面都走得特别坎坷。如果你想要调节自身运气的话，你必须要从一个细微的自己可以掌握的部分先入手。比如，如果你感觉自己最近生活一团乱麻，完全找不出头绪的话，你就着手给你家里边来一个大扫除，把各个东西全都归置好。这种物理意义上面的整理特别容易产生一种次序感，然后让你感觉到自己对生活的掌控权好像回来了一些，然后这种掌控权就会以这个为起点，开始慢慢扩散到你的生活的方方面面。时间长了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你对生活的主动权又回来了。这种感觉就好像是你给了宇宙一个信号，这个人要回到正轨了，然后之后的事情就会像多米诺骨牌一样，一个一个都回归到正轨上了。7. 切记不要在生活当中经常唉声叹气，运气就是你体内运气的一股气，总是唉声叹气、怨天尤人的话，好运气都会自然向下走。正所谓福祸无门，唯心自招。8. 如果你在一个地方住着衰运不断的话，说明此处磁场不好，建议可以搬家。搬家真的可以起到很大的改运的作用，尽量搬到阳光充足、通风的房子里去住，因为阳光充足并且通风的房子，普遍磁场都会好。磁场也是宇宙的一种隐藏力量，你每天在一个磁场好的地方生活，自然运气就好。好，说了那么多心态改运方法后，现在最后再讲个可以迅速改运的精神疗法，绝对可以让你在短时间内改变自己的运气。我们目前从医学角度上似乎发现有个器官控制着我们的运势，在人类大脑中有个很神奇的东西叫松果体，也被称为灵魂之作。为什么它很神奇呢？因为我们人除了眼睛之外，它是唯一一个有视觉功能的器官。也就是说，为什么我们入睡后有时候能看到一些事物，比如有的人可以梦到预知即将发生的事情，那些第六感能感知到的一些事物，就是因为在这个器官里的视觉神经产生了变化，所以我们把它称作为人的第三只眼。所以绝大多数运气好的人往往第六感都特别强，比如你大概知道这只股票会涨，
你大概知道这个人适合你，你大概知道如何能够达到目标。好，那怎么让自己的松果体强壮起来，提升我们的精神力和我们的运气呢？据测试，冥想打坐是能够促进体内松果体强壮的方法之一。假如一天下来都很浮躁，并且身心都很疲惫，难以平静，可以试一下，到了晚上夜深人静的时候，盘腿打坐，然后自己可以把注意力全部集中在自己的鼻子呼吸上，慢慢的你的内心就会平静下来。每天可以以这种方式冥想20分钟，1个礼拜后，你会渐渐发现自己的心态完全开始变了，内心会更安详，自然运气也会变得越来越好。如果对打坐方面还是不了解的同学，可以在留言区里给我留言。到这里能看完这条视频的同学们，从此刻起，相信你的运气已经开始有所转变。因为当我做完这条视频后，我已经非常明显的感觉到要走好运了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，欢迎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在上古奇书鲁班经中有记载，取3根自己的头发，再剪3小片自己的指甲，全部放入红包袋内，隔日中午12点整，把红包袋埋进土中，再用脚踩3下，霉运就会离你而去。这便是鲁班经里的去霉术。